福颂啊，短轴中高顶自动挡2+3座椅布局的车子呢，改装继续进行中。这前面呢，这已经都改好了这个座椅。接下来呢，这个视频就是给大家改装这个后面的车床。我这次改装呢，这个依然还是选择了这个可以到1.2米到1.3米到乘1.95米的这个不锈钢伸缩折叠床。这个是床腿啊，这个那天呢已经拍了视频了，这个就是用生态板做的这个床板。这个折叠不要，拉着亚线季老师啊，好，来床腿上床腿，直接上。我们现在在下面先把这个床腿先把它装上。哎，前头你前边有2个锁，把那个捏回那个锁。哎，捏回锁往后一推，对，捏回捏到底。这个带腿都是在这个位置，哎，它就中间顶上，尽可能的把它拧紧，尽可能把它拧紧。我们在下面先把这个床腿装上床腿啊，抬起来直接上车，哎，起高。上吧，这就这么上，放上去就行。好了，我到前面去。它这个车床呢，从这个两边可以伸缩，这边也能伸缩啊。看到那么小的床，但是上到这个车床上以后，直接就可以拉伸的很大。现在上床板，现在就是用下面跟这个车床呢，把它用绑带固定起来。啊，这需要就它站起来。然后立起来，杨老师长手，2个人也不行。哎，好，这还就要把开放。现在，哎，放，对，慢一点啊，慢点。好，这下就能蹬着大裤子了。好的，床板上来了啊。这个床板呢是宽1.75米，它的宽是1.75米，这么长是1.2米。这个地方呢有一个小口，看见了啊？这有一个小口，就是因为它这儿啊必须得锯一个小口。原车利用原车前面啊，前面的这呢又从网上我买的这个不锈钢，这个高强度的拉环，也是啊，这个地方也绑一次，把它固定起来啊。有这四个绑带固定，这就没问题了，它肯定路上不会发出异响的。这个是我们用的绑带。为什么用这个东西呢？给大家说一下啊，它这种结构的，就是符合咱们现在国家这个法律规定啊，就是路上遇到交警让复原的时候，我们直接呢在很短的时间把这个床板一折叠，这个不锈钢折叠床呢，大家也看到了，它折回来以后一点大啊，而且呢它是不能用这个螺丝之类的跟这个车底板固定，这个是国家规定的啊，有规定。我们呢现在就用这种绑带。原车呢它两边后边都有这个可以安装绑带的这个环儿啊，这个车架跟这呢固定在一起。因为啥呢？我们在行车的期间，它这个后面是工字板，它会颠的时候啊，像这个它就会响啊，就有异响。我们用这个绑带把它跟这个车底板呢固定在一起，这个车架，然后呢这个床板呢跟这个不锈钢的这个架子呢，再用这个塑料绑带呢再转圈再绑一次，这个路上再这么颠，它也就没有这个嘎哒嘎哒的这个异响了啊。这就是这个高度啊，高度高得很。而且呢，它这个不锈钢这个伸缩床有个好处，大家能看到啊，它有将近20厘米的升高。就是如果想把这个不锈钢，想把这个床升高呢，也是就是啊分秒的事情，一下就能可以升高，可以降低。这个是我买的，它的长呢是1.75米，宽是1.2米，准点啊，厚度是6厘米厚，它这个可以6厘米
8厘米、10厘米啊，它这个可选的这个厚度有好多种这种厚度啊。我选的是6厘米的，以前都是选的8厘米的，后来感觉到用不着，有这个厚度就刚刚好。这回斜起了高，得起高了，来往外起来，这一铺就像个床了啊，就是，看就是这样，就这样啊，这就是这个车床也铺好了。现在用手电做那打孔啊，把这个孔打好以后，将来用绑带直接一绑，就这个床板跟下面这个不锈钢床呢也就抱死了。抱死这个路上颠簸的时候，它就不会发出异响啊。把这个尊垫装上来啊。刚才测量了一下，这个高度是40厘米，从车地板到这儿啊是40厘米，但是它还有将近，它可以往上面升高这个20厘米，就是等于说这个车床呢还可以啊，这个平面呢还可以往高升这个20厘米的高度。这个车地板到车顶呢是1.7米。它这个在上面保留这个1米的高度的情况下，就是我们正常人都可以坐直的情况下，它这个下面可以差不多做到60到70厘米高的这么一个高度。它这个不锈钢伸缩床的好处就是啊，这个床呢可以降低，可以升高啊。我这个腿子呢，它有这个低腿、中腿跟高腿，我选择是高腿啊。如果您喜欢低腿的话，买这个折叠床的时候，直接选那个低腿。就低得很了啊，都是可以伸缩的。看啊，这就是车床前面的座椅就全部搞定了，这上面一铺床就可以睡觉啊。接下来呢，窗帘这个窗帘轨道也装上了，现在等几块磁铁啊，磁铁回来，就窗帘也就上去了。这个下面的高度比较高。